矮子看戏。古时候有个小镇，镇上有个小矮人，身高不足三尺。有一阵锣鼓声传来，哎，好热闹，去瞧瞧。哎呀，里面是干什么的？我看不见呀。哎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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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里面是干什么的？里面干什么呢？啊？嗯，哎，哦，里边是在演戏呢。是演戏呀？哦。太棒了，演戏哦！啊，太好了！真好，进来，再来一个，再来一个，真好，真好啊！哇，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，真精彩呀、啊！太精彩了，太棒了！哈哈，哈哈！哎，戏好看吗？啊？嗯，大家都在喝彩，戏当然好看啦！啊。人们把不了解情况却随声附和，就讽喻为矮子看戏。